哎，看一下这个，从没有平仓的这个角度来看，这个比较实在一点啊。但它也是这个没有开盘，美东的时间8点钟，今天早上的，也就是昨天，截止到昨天为止的这个一个仓位啊 ，SNDL 这个是非常疯狂啊，虽然是1块钱，但是它接了5万多张，那也没多少钱，对吧？这个 CMCSA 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国家，但它是明年的6月18，它是一个 put 一个做空啊，都是那个 put 已经开始出现 put 的多了。那么那来看这个，继续来看一下 Nikola 啊，10块钱接着做空啊，接了3万多张。爱奇艺啊，爱奇艺是20块钱做空，那这个我觉得概率要大一点点啊，这个概率大一点点。那还看到一个苹果，你看，2022年1月21号，2020年12月4号都是买涨的，对吧？好，那再来看到这个也是12月4号也是买涨，那证明这个 QQQ 还有这个苹果现在是被人极度的看好啊。GME put。20块钱啊，那看到往下去，还有什么这个比较集中的一点的单 T，AT&T 就是这一个买多的 AT&T，你看接1万多张，12月31号到期，这两个都是买 put 啊，这两个都是买 put，明年来讲长期是看空它的，加了1万多张。好吧，李牛啊，继续来看一下下面 PLTR，put 27块钱，明年的2月19号到期，这一拖都是看涨。那苹果还有一个125块钱的仓位，那现在已经是目前苹果6个看苹果涨了。6个看苹果涨的，7个，今天昨天是有7个仓位是看涨的，苹果还加了很多进去的。那看一下今天苹果的这个表现，也接了百分之涨了3%啊，没有让这些投资者失望啊。SNDL 这个也是涨了，今天也是涨了，好吧。那8个了，8个苹果看涨了，9个，好吧，你赢了。大家想一下，这个你们想看到一个什么数据？是我这里有一个 CSV 的文件，就是我可以把这个数据下载下来，然后进行一个。量化分析也好啊，或者是一个这个做一个图表出来，就更直观一些给大家。你们想看到一个什么样的数据？是想看比例呢，还是想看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东西嘛？你们能不能在下方留言一下，告诉我，让我有个方向啊？请注意，我要的不是专业码农的意见，我要的是这个用户的意见。你们这个工程师先走开一点，先回避一下啊，不要来捣乱。那来看一下下一张这个总的仓位来讲啊，AMD 811:181啊，这是一个，Panther 496:287，这里 PFE 是495:27，哎，这个就有意思啦，这个就有意思了，好。这个是最不成比例的 SNDL 18437:18 Nikola 146:305，证明大家开始他这个是想整死他了，已经是往死里整了305:146啊，估计就难了，他应该再难回头了。这个五块钱啊，不是5块钱，搞错了，不是5块钱，是5个价位吧？MT。ACB 看涨的多，376:57，WOG 248:117，GME 177:127，
Moderna 是今天跌了7%还是8%？但是这个也是昨天的数据啊，不是今天的数据，169比70啊。这个是昨天的，也是昨天下午4:15，也就是 market close 的时候，也昨天的数据啊，不是今天的哈。哎，这个也特别不成比例，HEXO 啊，206比2。157比20，RIOT 啊，CMR 102比61，哎，这个也是不成比例啊，VALE 115比24，106比7，APHA 啊，GPS 83比26，再来看到 QS。75比30啊，49比54，64比36啊，爱奇艺哎，有意思，爱奇艺做多的要比做空的要多吗？那这个好，CMCSA 这个19比80，这个也是跟 Nikola 有一个方向啊，都是在做空啊。MARAI 这是一个比特币的那个交易的软件，一个公司吧，跟比特币有关的，67比11，62比2 NET 啊，XBI 61比6也是反方向的做空啊。那么好，这个 SONO 52比3，你再来看一下还有什么比较特别一点的股票啊？PSTH 36比19，NVAX 41比13，OPK 52比2，Oracle 看一下，直接看一下大牌36比10。那么好，今天的视频就，哎，哇！看到一个中国的企业陌陌26比7，哈哈哈哈哈！CX 更加夸张，更加夸张，也29比13，这个直接不是，这个是没办法比，没有办法比啊！那今天的故事呢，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